就是。哎，外宾翻译的车坏在路上了，现在时间来不及了。大家谁会翻译英文？去翻译一下。英文长什么样我们都不知道，谁会啊？组长，我会16个英文字母。算了吧，英文字母是26个，另外谁叫你吃了？组长，我以前会，可是现在忘得差不多了。哎呀，可以可以，哎，能打招呼就行。走走走走走，快点快点，哦，都等着呢。查，会说。礼拜3加班。Hi, sorry, my English is so bad. Hello, everyone. Welcome to our sector. This is a new sector. You can follow me. This one. 这都是我们新的技术，你看看这个，它就可以做完这个，1星期就好。还可以看这个，这是我们这些衣服。这个技术都是现成的，你看，打眼这个1个上午就可以做完这些。对了，了解怎么样了？钥匙。舒柔，你没下班啊？你看什么呢？啊，我看会儿英语。哦，怪不得你都是利用下班后的时间学习英语的。那你达到现在的水平，是不是花了很长时间？正好今天轮着我做安全检查，我就在这看一会儿。平时都是晚上在家学的。晚上齐伟不是不在家吗？你不用看孩子啊？等孩子睡了再学呗。反正齐伟每天下班很晚，我就全当是等他了。那你看吧，我不打扰你了。好。New edition， 找到你了。儿子，走了，不要去什么看那个月全食嘛，是吧？来，走。新梅，你这是刚吃完饭就在这翻，赶紧带儿子出去玩玩去。新梅，哎呀，烦死了！就知道玩儿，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我就是被你带的这么不求上进的。你知不知道你妹多能装啊？哎呀，每回下班之后，她还玩命的学英文呢。我也要把英文捡起来。她肯定是齐伟鼓励的结果。还齐伟？那齐伟我没见齐伟用洋文在那儿管舞厅嘛。You are hopeless。啥意思？你们不知道。意思就是你太让人失望了。咱们出去。小勇，这，去走。好好玩啊！真是的。何苦呢？上课之后啊，我们又加了一条生产线，你们可以随便参观一下。OK。哎，连好。哎，厂长，那个，去给我叫一下刘叔叔。哦。舒柔，
哎，牛叔，厂长，那个厂里对你的救场表现非常满意，决定让你全程参加外商活动。真的吗？嗯，我一定不会辜负厂长的委派的。淑荣，你真给咱们车间争脸。淑荣，我们以你为荣。对呀、以你为荣。淑荣啊，这次的表现也算是让我打了个翻身仗啊。厂长，你太客气了。好，我们去那边看看。青梅，你眼睛看直了吧？不过她那条红裙子啊，还真好看哦。衬她这脸色，这腰身，没话说。我要是有那么一件红裙子，那就好了。我要是有这么条红裙子啊，就留着给我女儿结婚的时候穿。进来。厂长，我有一个新的想法，想跟您汇报。别，托你的福，我就是一厂长。而且你有想法，不都是直接向上级汇报，再让他们给我下指令吗？厂长，您是负责新产品设计和开发的领导，我的这个想法必须跟您汇报。这听着倒挺新鲜的。你想开发什么？红裙子，就是外商穿的那种。哦，外国人穿的那个是够新潮的，但是不符合咱们的国情吧？厂长，现在没有人穿，不代表大家不想穿。没有人穿，也许是因为买不到呢。我知道现在厂里的效益不好，您的压力也一直很大，所以我认为现在开发新产品红裙子是一个扭转局面的大好机会。是，我也一直在寻求变化。但我为什么要相信你，给你这个机会呢？因为我有信心，而且眼光独到。眼光独到，哼，谁说不是呢？如果您能够不计前嫌给我这个机会，我相信你也会有足够大的回报。要不这样吧，我给你指定一个合伙人，如果你能顺利与这个人谈拢合作意向，那么我就给你这个机会。好，和谁？刘淑荣。我觉得我话还没说完呢，而且你还要写个书面材料，说明你想与牛淑荣合作开发这个红裙子的市场。如果对方不同意与你合作，那你将因报复得不到施展而自动辞职。不是厂长，我这个想法是为了厂里好，您这样刁难我也太过分了吧？过分吗？好，那你就当这个事儿没发生。赵新梅，现在知道了吧？任何事情都要付出相应的代价。好，我答应您的条件。朱荣，问你件事儿，你说，你觉得那个女外商她的红裙子好看吗？挺好看的，颜色鲜艳，款式大方，而且穿的人特别精神。我想做一条一模一样的，就是怕太时髦了点儿。你还怕时髦啊？就觉得上班的时候穿不太合适嘛。我觉得那个裙子啊，颜色鲜艳，也端庄时尚，你穿应该能挺好看的。那别人穿肯定也好看，对不对？应该也还行吧。怎么，你还要做条送给别人呢？淑荣，我有一个想法，我希望厂里呢能把这个红裙子作为新产品推出，批量销售。我需要你的帮助。想法是挺不错的，可是你需要我帮你什么呀？做我的合伙人吧。
我？为什么呀？淑荣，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，我们把握住了这次机会，不但有机会可以把厂里扭亏为盈，我们更可以因为这个机会离开车间，到办公室去工作。既然你刚才也非常认可我的想法，那我们为什么不朝着共同的理想和目标携手奋进呢？可是这个想法是需要承担个人风险的，我不敢冒这个险。如果说我出全资，你只需要帮我去说服杜江呢？你还是先跟我哥商量商量吧。陈果，我回来了。我今天有个事儿跟你商量一下。先吃吧，先吃吧。看我。哎，怎么就这么几个肉丸子啊？我跟你说，就这几个丸子，还是给儿子留着。咱们俩啊，别吃了。这个委屈谁啊，不能委屈孩子。厂里啊，最近效益不是很好，勉强才能发工资。还有你看，刘峰的学费、各种补习班的费用，这都是钱。回头啊，你还得填补一点啊。哎，对了，你要跟我说什么事儿？没什么重要的事。啊，行，你别上火啊！我跟你说，我精打细算过日子没问题。我把这丸子给儿子送回去了。看书呢。跑还挺快。陈果，刚才那小姑娘那么打扮，你觉得好看吗？不好看，谁都没你好看，是吧，儿子？是。这都排队买什么呢？哎，你好，问一下你们排队买什么呢？这种叫可口可乐的东西，听说好喝的不得了。哦，是饮料是吧？美国进口饮料，全市每天仅限100瓶，不排队你根本就买不着。美国的，那这不是资本主义糖衣炮弹吗？就这么堂而皇之的卖，太不像话了。说是美国的玩意儿，哦，那你们排这么长队是不要钱是吧？不要钱，贵的要死，就这一小瓶，哎呦，这是气得贵的要喝。哎呀，花钱排队买气受，这是何必呢？这咱都多少年没见过新事物了，这再贵也要买呀。哎，我问你啊，要是有那种最新款的特别漂亮的衣服，你会买吗？那更得要买了。你说咱从生下来就没穿过什么花衣服是吧？谢谢你啊。没事。出这么多汗。刘铮，你想不想喝饮料啊？当然想啦。那你让你爸带你排队去，你们去喝啊。妈有点事先走了。哦。你干什么去？我去找牛淑荣。哎，你真要喝啊？爸听他们说这个很重要。排队，来，啊，排队啊！淑荣，牛淑荣，淑荣。他不在，有事儿吗？齐伟，现在有一个绝好的机会，我们抓住这次机会，将会改变我们的生活。你知道吗？现在外面的世界正发生着翻天覆地的变化，以前我们想都不敢想的东西，正开始流行起来了。就在刚才，我跟陈国在公园逛的时候，就看到有一大堆人排队，在买一种叫做可口可乐的来自美国的饮料。虽然说它价格贵得离谱，但是大家还是愿意买。为什么？就是因为我们需要新鲜元素，人们有这样的需求，社会市场就会适应这样的需求。所以说，吃的、用的、穿的，还有我们的观念，都会发生前所未有的改变。你到底想说什么呀？
我想说，我生产红裙子的计划一定是对的，不光是红裙子，还要有红衬衣、红裤子、红外套。我们要做红色系列。齐伟，牛淑荣他不愿意跟我合作，我希望你能够劝劝他。要是错失了这样的一个机会，我们都会后悔莫及的。好啊，我来帮你劝他。我会转告他，新梅说的话，你连一个标点符号都不要相信。他这个人，总是觉得全世界都应该围着他转，最喜欢痴心妄想。你可千万不要再跟他搅在一起了。你说我喜欢痴心妄想啊？但你不觉得吗？每次我痴心妄想想要得到的东西，最后都能得到。我就想告诉你，我生产红色系列的计划一定会成功的，销量也一定会很好。到那个时候，我跟牛淑荣都会成为厂里的风云人物的。新梅啊，不问你为什么非要跟他一起来合伙，我不想知道原因。我想说的是，其实我知道，确实，这些年来你隐忍、收敛了很多。但是其实你一点儿都没变，你的野心一直都在，关键时刻，它还是会跳出来伤人的。我想知道的是，这一次，你打算伤谁呀？是他，还是我？你要非把我的雄心壮志说成是野心也可以，我就是有野心的。你不帮我没有关系，你也知道我的脾气。我赵新梅认准的事情还没有办不到的。我想跟你商量个事儿啊，说。你看，你对赵新梅也还挺了解的哈。她想拉我跟她一块儿入伙做红裙子，给厂里边开拓销路。哦，我打住啊，这事儿绝对不行。为什么呀？赵新梅这个人你还不了解吗？哎，见利忘义就不说吧，哎，人家见利忘义，他至少是会因为利益和你好。他呢，啊，前一秒钟跟你好，下一秒钟就因为想独揽所有的利益把你抛到一边，这绝对不行。可是我觉得这个事儿还是挺靠谱的。哎，我就把话搁这儿了，你好好想想吧。来吃饭了啊！呀，你给我做这么多菜。我今天啊特别高兴，虽然平时我一个人带孩子没什么问题，可是啊，我还是希望你心里能够帮我一把的。孩子都已经这么大了，那你有没有想过自己工作的事情呢？我当然有想过啊，所以这么多年也没有把英文放下嘛。你为什么不跟他合作呀？你怎么知道这事儿啊？他今天找你没找着，跟我说了。我觉得他那个点子挺好的，我觉得你应该跟他合作。你这是在帮他说话吗？我这是在帮你。说，最近呢，我们舞厅附近又开了好几家更大的舞厅。你知道这说明什么吗？这说明时代变了。时代变了。他新梅这一次出的主意是个好主意，你不应该错过这样的机会。那你就没有想过，他为什么非得拉我一块儿入伙吗？你不怕他有别的目的啊？首先，你承不承认这是一个好主意？其次，你管他干什么？他是什么人，你我心里都清楚。
主意又是一个好主意，那就先合作再说了。防着点他，咱先把这事儿干起来。先干起来比什么都重要。老大，看见了吗？对面舞厅一开，好看姑娘全跑那儿去了，是不是影响咱生意嘛？你说什么样的女人才最有魅力呢？当然得漂亮的了。那什么叫漂亮啊？咱不说那抽象的概念啊，除了漂亮，性格呢？你对性格有要求吗？你觉得是听话的、懂事的、贤惠的，还是喜欢有想法的？有自己想法的不行，咱管不住。再说那也不是过日子的人。董芳是过日子的人。老大，这你就不了解了。我还真得跟你说说，董芳虽说是嘴贱，她那是刀子嘴豆腐心。你只要让她嘴上占了优势啊，家里外边给你训斥的好着呢，妥妥的。哼，看不出来啊，你小子预期有数。咱遇不了啊，我也就是训训我媳妇儿。但您这精神世界里的事儿，我着实是整不明白。整明白了也没用啊。用。两口子过日子，两个人呐，大眼瞪小眼儿一辈子。你就是娶个天仙，没几年就反了，一样没用。咱就说自个儿家老婆，他得有想法，他得是个有意思的人才好。有意思这一点很重要，你不知道他下一秒在想什么，哎，你这个日子吧就能过得特别有滋有味儿。我听明白了，你知道你这叫什么吗？积案贱。对，我这就是叫贱。你这个不光是贱，我还是狗改不了吃屎。哎，不会吧？啊，老大，你不会说了半天这人是赵新梅吧？齐伟，你说的要是赵新梅，我跟你说，你真是贱到家了。你忘了当初他是怎么对你的了？你可真行。老大，我跟你说了，赵新梅有脑子，你玩不过他。你控制不住，给你摆沟里去，你知不知道？他阴着呢。回来啦。今天怎么这么早就下班了？生意不好，就提前关门了。还没吃饭吧？那给你做点吃的去。不用，不饿。我跟你聊聊啊。你说。我可能又要失业了。没事儿，再找一个工作不就完了吗？再找一个工作，
那么容易啊？找工作是要看履历表的。我从牢里出来，这些年就没干过一个正经工作。我的履历表实在是不够光彩啊！你说这时代变化怎么就这么快呢？前2年我们新场舞厅多火呀，怎么转眼之间就没人来了呢？可怜的是盛楠，正在长身体的时候，又体弱多病，到处都要花钱，这我忽然就挣不了钱了，你说这？你说这些干什么呀？你不是跟我说了吗？跟赵新梅合作就能赚大钱，我跟她合作不就完了？这不是跟他合作不合作的问题，那难道你出去挣钱，然后我在家里这个缝缝补补、洗衣做饭带孩子啊？那算怎么回事啊？那显得我多没用啊！没关系，我养你啊！哈，你，我养你。养我啊？嗯。新梅，我同意跟你合作。真的？那太好了。齐伟说你去找过他，我跟你合作并不是因为齐伟，而是我看好你的思路，愿意跟你一起承担风险。叔叔，你放心吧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请进。厂长。哦，淑荣来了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关于赵新梅说的红裙子的事儿，我想好了，我想要跟她一块儿合作。淑荣，她可是曾害得你。正因为这样，才要跟她合作，让她补偿我呀。问你什么意思？杜厂长，我觉得赵新梅的想法还是很可观的。我们除了要做红裙子之外，还要做红裤子、红衬衫、红外套，做一个红色的系列。不仅要做到样式新颖，还要兼顾到所有人的需求，前景非常可观。我也知道您可能对赵新梅会有一些看法，可要是她的想法真的可以给厂里带来利益，能够促进集体利益最大化的话，那我们干什么不做呢？叔，不瞒你说，其实我打心底里挺佩服赵新梅的胆识跟眼界的。既然你也这么说了，那就放手一试。要不，每样先做200件看看。那厂长，那太谢谢您了。你先别忙着说谢。叔啊，我呢虽然是厂长，但像你们这个红色系列这么大胆的想法，我心里是真的没底。万一要是给厂里造成了损失，这个责任我是担不起的。所以，你们要全权自负。当然，厂里可以给拨款，如果盈利了，款项算作开发新产品的先期成本。那如果失败，这笔钱将由你们2个补给厂里。同时，咱们还要签订个合同。所以，淑荣，你可一定要好好想清楚。
厂长，我已经想好了。赵经理这几天老是请假，论人在单位有个干活，这垃圾的工作还不都得我们干？真讨厌。就是，而且他跟牛叔好像和好了，两个人经常在一块，不知道搞什么鬼啊！哎，活干完了吗？没事，有闲心在这说闲话呢，赶紧做。衬衣和裙子的纸样我已经做出来了，你看看怎么样？这领口跟袖口你这样设计，会不会有点太夸张了？还有这个裙子也跟我们见过的不一样啊。我们以前的衬衣都太过男性化了，所以我特意在领口跟袖口做了一些装饰和改变。还有这个裙子，我把它改得更合身了，更适合我们中国人的身材比例，所以上身效果肯定会比我们那天看到的那件要漂亮的。我觉得还是那天那件好。不管怎么说，那个已经是成衣了，我们只要改一改袖口，改一改腰带，就可以直接卖了，总比你重新设计要来的保险吧。淑荣，衣服再好看，但是并不适合自己，那有什么用呢？我坚持还是要改动的。改动就是要承担风险，你别忘了，万一卖不出去，我们是要赔钱给厂里的。哎，你怎么说话的？怎么这么乌鸦嘴呢？谁说就会卖不出去了？可是你这么设计，很有可能就是卖不出去。你不要那么固执好不好？固执的人是你。你看看这个吧，这是我管那天来我们工厂的外商借的，里边好多全都是最新的样式，看看有没有什么可以值得参考。谢谢你。刘正，爸爸。大爷，不好意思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走吧，走了啊，哎呀啊，哎。大舅，盛楠，怎么你爸妈也来晚了啊？哦，可不光是今天一天喽，这姑娘是我们纯大师的常客了，可从来没见过她爸爸来接过她。她妈妈单位也远，可委屈了这孩子哦。那行，走，盛楠，跟大舅一起走吧，啊，来吧。那行，大爷，这俩孩子我一起都接回去了啊，走吧，走嘞，来啊，让点你妹妹啊，来，收拾，来。盛楠，妈妈，宝贝儿，对不起啊，妈妈今天跟舅妈有事，是不是吓死你了啊？哎呀，对不起。刚去晚了，扑了个空，他自己都快吓死了。那就应该吓吓你们，啊，让你们长点记性，哪有这么当爹妈？淑荣，你来的正好，这个设计图我重新修改了一下，你看看呗。
要不明天再看吧。盛楠明儿上学还得早起呢。来都来了。 来，盛楠，看看吧。来给你哥玩玩，来过来。明儿过来坐。我给你拿。我觉得这儿还是应该加个口袋吧，有了口袋之后放手帕什么的都很方便的。 是，口袋是有实用性的，但现在人呢对服装的品味是要求不一样了，讲究的是时尚。其实口袋完全可以不要的。你想，口袋的实用性，你用手拎包啊、挎包都可以解决这些问题的。能做减法就不要做加法，这样更好。还有这儿你看啊，就是应该加一个腰带，一来可以修身，二来消费者肯定会觉得他买一条裙子还送一个腰带，很经济实惠的，真的。 是，淑荣，你说的很有道理。有个腰带呢，是好像会让大家觉得划算，但实际上你看我这个衣服设计就是修身剪裁，腰线的部分已经出来了。那还是我说的那句话，能不要的一些配饰就不要，这样不是更好吗？淑荣，我觉得新梅是对的。反正我是觉得原版的会好一些。 你看原版最起码那个衬衫领看上去很大方，你把它改成 V 字领，有点太不含蓄了，你不觉得吗？那这样吧，淑荣，反正现在是设计图，我们不如把样品做出来，我们看这个衣服的实际效果，再讨论。那也行。 淑荣，来了，我来啦！啊，红裙子我已经做好了，我还把陈果也叫来了。待会儿呢，让他们两个男的评判评判，然后周一我们去厂里呢，多叫几个姐妹一块看看，综合一下男女的眼光。好啊，没问题，我的也做好了，就那件，按我自己的尺寸做的，挺好看的，你拿过来看看呗。我先看看你的，哎，你这个镂空的花好行啊，看呀！你别互相看了，你进去换上比，我们俩评判一下就知道了。行，来。 谢谢啊。哎，徐婉，你们那舞厅最近怎么样？挺好，挺好。班长，那你们厂子最近怎么样？厂子现在不太行，奖金反正是没发了，就基本发个工资。挺好，挺好，挺好，挺好。怎么样？你们两个要公平、公正、客观的做出评判，到底哪一条红裙子更好看？新梅啊，你这条裙子挺好看，你看这花抠的挺费劲的吧？抠的，好看。那个淑荣这个呢，这个也挺好看。你这个好看在哪儿呢？就反正没有新梅这好看。齐伟，那你觉得呢？哪个好看？我觉得你这个不错，挺好看的。新梅这个更好看。你看我说吧，这个好看，对，是吧？哎，淑荣，那你自己觉得呢？说实话啊，你的确实比我的要好看，而且一看啊，那做工上面就下了很大功夫的。就按你这条生产吧。好。
哎，叔叔。厂长。哎，叔叔。哎，真乖。哦，对了，这个红裙子的事情进展的怎么样？几个款式的设计草图已经出来了，新梅去买布料，今天就能开工了。太好了，这商场采购部的人下周就来厂里进货了，时间很紧张啊。要不这样，你今天就别去厂里上班，待会儿我回去给你补上义工外出的假条，先全力忙这件事情。那行，我把孩子送到学校，就去找新梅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哎。行。盛楠，我这嘿嘿，飞喽！哦，哎呀，从小你就疼他，他现在看到你啊，比谁都亲。哎呀，齐盛楠，你很积极嘛，今天来学校来的这么早啊？我又不是第一个来的，都怪妈妈。哎呦，对妈妈有意见的。宝贝，妈妈已经很尽量早一点来送你了。叔叔，这反正我跟魏然，我们这工作也不忙，也不用按点上下班，以后我接送盛楠吧。还是不用了，这样太麻烦了，我自己送他就可以了。你不怕齐伟不高兴？那什么，孩子该迟到了，哎，你赶紧去上班去吧。我今天要跟新梅去布匹市场买布料去。哎，那我跟你们一起去的，还能帮你们拿东西的。那也行。妈妈给你保证啊，下午一早到过来接你，好不好？去吧，拜拜拜拜。拜拜，盛楠。走。新梅，哎，你怎么来了呀？厂长说时间紧迫，让我跟你一块选布料，正好碰到子博哥，他说要过来帮我们忙。嗯，这么巧你又来了哈？是啊，我过来帮你们干活来了。齐伟，子博，你们都在这儿呢？我路过买鲍鱼，你这选布料啊，来这儿？哦，看面料呢。哦，看面料好，看面料好。那你们看面料，那我就先撤了。哎呀，来都来了，帮我们参谋参谋，晚点再走嘛。参谋什么呀？看布料啊。行，那我们帮你参谋参谋。新梅，新梅，你来看看，我觉得这块料子颜色不错啊，挺正的。颜色倒是挺好的，就这个花色太花了。哎，你看我刚刚看中这匹，花色多好啊，多大方啊！做连衣裙啊，然后做衬衣啊，都挺合适的。确实不错哈。嗯，老板，这块料子多少钱啊？9块8一米。这么贵？新梅，陈果手里那儿就没钱了。他那点工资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上个星期牛真的学费还是我给他凑的。今天看那个面料确实是挺合适的，可是杜江给的那些钱啊，买面料都不够，更别说做几百件成衣了。你要说别的事儿吧，我可能还能帮得上忙，但是钱的事儿，我跟魏然这儿也是惨淡经营，真是心有余而力不足。要不你把存款拿出来，够不够？那钱不能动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盛楠他3天2头生病，钱得给他留着。新梅，厂里给我们的钱竟然还没动，要不这事儿就算了吧。这事儿不能算，我要是错过这次机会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原谅我自己。到底需要多少钱？叔叔，这可不是新梅一个人的事儿，这也是你的事儿，你可得多伤心。别的事儿都好说，可是钱我是真的没办法呀。
吃吧，别烦了。船到桥头自然直。这买卖要一直就这样，你打算怎么办？我想好了，不行啊，我重新装修一下，要这5天早晚都得还了。哎，我求你个事儿呗。怀孕了。你媳妇都跟我说了，说你们2口子要跟新梅一块开店，气得在家天天骂。我也服你们了，怎么还跟赵新梅搅在一块儿？你们吃亏没够啊？行了，这钱你拿走了，可别告诉我媳妇啊。啊，不能。我哪敢跟董芳说呀？哎呦，还得问你。这你拿这钱到底是帮刘啊，还是帮赵？啊？你当是帮我？不是，哎。知道你会来的。你知道我会来，那你知道我来要干什么吗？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应该是帮我借到那笔钱。你已经把我看透了。这钱你为什么不直接给淑荣呢？因为他怕欠人情，你也最好别告诉他。你放心吧，这钱我会还你的，我们一定会成功的。大家也会通过这次机会，都获得回报的。好啊。那我走了。我只是习惯性的想帮你。你忙吧。齐伟，谢谢你啊。不用谢。这上学乖不乖？哟。
我哪看谁来了？等急了吧？没有。是吧？我今天看盛楠一个人在这儿，陪他玩了会儿。真是谢谢你啊！跟我老客气什么？宝贝，妈妈呢跟舅舅聊会儿天儿，你呀拿着这钱去买串糖葫芦好不好？好。去吧。拜拜。子博哥，你也该找个对象了，这样还能有人照顾你。你帮我照顾盛楠，我就更不好意思。你看，我是喜欢盛楠，跟你没关系，别瞎想。叔叔，我有个事儿想提醒你，你现在跟新梅合作，没必要扯上齐伟，我担心这事儿会给你自己找麻烦。你想哪儿去了？齐伟跟新梅那都是过去的事儿。再说齐伟现在也只是给我们提提意见，不会有事儿的，你放心吧。我今天怎么了？我今天看见齐。看见什么呀？我今天看见齐盛楠，还说跟他多玩会儿呢，谁知道你们这么快就过来？你们俩今天还说我来晚了呢。走了，盛楠，我们该回家了。子博哥，那我们先走了，还得回去给齐伟做饭呢。慢点啊。跟舅舅再见。子博舅舅再见。再见。走了。慢点。来了，哎呀，最后30件。哎呀，多亏赵新梅的钱给的及时，不然啊，我都没办法去快递那儿报账，就拿不到红线了。还好没耽误事儿。这件好。新梅，这一大笔钱你从哪儿弄过来的？哎，找朋友借的。朋友借的？嗯。哪个朋友有这么多钱还肯借给别人呀？你哥的朋友啊？我哥还有这样的朋友？新梅、淑荣，厂长让你们去他办公室。哦。你看看我们这个面料，非常好。这次去做工相当不错。厂长。哎，啊，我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赵新梅、牛淑荣。这4位呢是咱们这片4大商场的销售部主任，这2位就是我们厂里这次这个红色系列的负责人。那你们有什么问题可以直接沟通一下。啊，要说问题嘛，这款红色系列质量倒是没什么问题，面料啊款式也都不错，但是问题就出现在这颜色上了。哎，这颜色太鲜艳了，我们怕卖不动啊。是。据我的经验看，像这种颜色的衣服，往往都是看的人多，买的人少，甚至没人买，因为大家都想观望观望，等有人穿了自己再穿，这样等来等去，这衣服就成了我们的积压品了。对呀，一旦成了我们的积压品，会影响我们的资金回笼，到时候领导问下来，那我们也承担不了责任呐。我恳请各位主任试卖1个月吧，如果卖不动的话，我原价收回。既然你这么说的话，好吧。那我们就卖着试试看吧。好，那我们就试一下，谢谢。好，那杜厂长，那我们就告辞了。好，走了。好，谢谢。不错。好，再见。慢走。这样啊。好，回见。那个赵新梅、牛淑荣，我可提醒你们一下，厂里是不可能照价收回这些衣服的。你们也知道，如果无法给厂里创造效益，那此前投入的先期成本，你们是要交回来的。我知道，厂长。知道就好。
怎么能跟他许下这样的承诺呢？这不是死路一条吗？新梅，只能置之死地而后生了。我们没有退路，必须想出促销的办法。世荣，刚才不是有个主人说了吗？大家不敢买红色系列的主要原因是因为它的颜色。消费者呢，只会采取观望的态度，只要看到有别人穿了，才会买。我们要不要？你是说自己穿的？嗯，明天就穿。早啊早啊早！穿成这样呀？早早就来了。你们快看，看那红裙子多好看呀！好看什么好看？就不正经的女人才穿成那样。你看穿的多妖娆。就是，早就发现赵新梅不是什么好女人，现在总算是表现出来了吧？穿成这样也太不要脸了。对呀。你看呀，赵新梅穿的呀，真是。世荣，你来啦！舒荣，你怎么也穿成这个样子啊？有伤风化。组长，那你说这衣服好不好看？好看是好看，不能穿。怎么就不能穿了？这裙子本来就是我们自己做的呀。你看看，看看这个面料，这款式，这做工，怎么就不能穿了？这个颜色，这颜色太艳了。是啊，我就觉得这个颜色挺好的。只有这个红色才会显得皮肤白呀。也是挺白的。你们想想看啊，那天来那个女外商穿这样的裙子，我们都说好看。怎么到了咱们自己身上，穿了就成有伤风化？说的也是啊。组长，要我说，你穿这样的红裙子啊，肯定比我穿好看。哎，我？对呀，我能穿吗？怎么就不能穿了？我给你挑件最好看的，走，我们去试试。走，去试试。走，这挺好了，走。太好看了，好看。你看，你们对我有意见，说我也认了。这组长穿的多漂亮啊，咱们是不是更应该穿啊？舒荣，我能穿一件吗？当然啊，你等等，我给你挑啊。这个好。你人瘦，穿这个肯定好看。但是小吗？不小不小，还想来呢，真的。哎，走，看看。我喜欢这件，这个好看吗？这个好看，裙子多漂亮！你转一圈，转一圈。你都喜欢这件，真的特别像你。我还觉得这个也好看，这个喜欢这个风格不一样。你可以先试试这个，这个就这个舒服。组长漂亮，这两个好看呀。转一圈，再转一圈，再转一圈。这是不是好看？这个好看。这个就这个。对，你可以试试这件，这个也好看。对，要不你试试这个？是，特别漂亮。这个白的配红的一定好看。赵新梅、牛淑荣，这是咱们红色系列的新订单，看看。咱们厂出的红色系列又卖断货了，我决定再给你们上条生产线，3条生产线同时作业，你们一定要保证按时完成这批订单。现在这个红色系列已经是风潮，就连劳模在演讲会上都穿咱们厂的红裙子。哎，咱们这个亏损多年的服装厂，由此扭亏为盈了。谢谢你们，你们成功了。我再次代表厂里，谢谢你们。厂长，您放心，我们保证完成任务。好，去准备吧。
生，我回来。有病啊你！大白天抽什么风啊你？这什么？这什么？你说。存折啊。存折钱呢？在银行里呢吗？银行？你放屁！给那个小狐狸精了。给什么那个小狐狸精啊？说什么呢？我于老三虽说是风流潇洒，但是我从来不搞男女关系。你就是给我10个胆，我也不敢啊。没胆有心是吧？说钱给谁了？哎呀，你别问了。你说不说？你给谁了？说。哎，你说，我说齐伟。哎呀，你给齐伟了，你瞒我干嘛呀？啊？哦，是因为赵新梅那事儿是不是？我告诉你啊，我的钱不能给那个狼心狗肺的东西。不行，我要告诉牛初荣去。哎呀，你快坐这儿啊！你能不能别添乱了，行不行？人家的事你少管。再说齐伟是我哥们儿，我管他怎么了？他愿意管谁管谁呗，对不对？那钱给他不行啊，你就给他台阶下呗。我咽不下这口气啊！你说这个牛淑荣，他就是不听我劝。你看着吧，迟早有他受罪的时候。还有你，没事别拿家里的钱乱送人，将来怎么养活你儿子？啥意思啊？有了？可能吧，但是还是得去检查检查。哎呀，媳妇儿，来，快去！哎呀，媳妇儿，别生气啊！行，以后不乱借他钱啊，他肯定能还回来，放心啊。哎呦，大哥，你找我到底什么事儿啊？啊，医生不想做那半天了。啊？新梅，你们那红裙子在市场上已经大获成功了，你都已经得到你该得到的，所以以后就别和齐伟接触了，好吗？哥，你说这话的时候怎么不扪心自问一下，为什么这么多年来你还和牛淑荣一直保持着密切的往来呀？我和你那不一样，就不一样了。哎，你现在是不是特别后悔你当初没有早点跟牛淑荣表白，没有早点把她娶回家呀？是不是啊？我这说你呢，你别转移话题。新梅，请你不要再和齐伟接触了，好不好？好，你是我亲哥，有些话我也不怕实话实说。我早就受不了齐伟对牛淑荣的好了，我受不了他给牛淑荣制造浪漫，我受不了他鞍前马后的伺候怀孕的牛淑荣。我看到他左手牵着牛淑荣，右手揽着齐胜男，我就受不了。他给了所有女人幻想的那种幸福，而这些，牛成国一样都没给过我。老实说，我后悔了。我觉得我当初选错人了。可是那有什么办法呢？我已经走进婚姻这座围城里，我逃不开，也挣脱不了，只能自己承受。新梅，你怎么可能还爱着齐伟呢？你不也还爱着牛淑荣吗？我们俩都一样，没办法控制自己，不去想他，不去看他，不去接触他。我以为这个世界上你是最理解我的人。